兄姐妹平安。我住在一个台北某个地方，在那个地方有一间的寺庙是很有名的。在平日的时候就吸引很多的善男信女去那边烧香敬拜。但是在这些人群当中，也夹杂了不少的街友。有些街友他可以自己行走，讨一些生活一些饭食，但是有部分的人却因为身体的虚弱，或是身体上有一些残疾，他们就不良于行，只能在原地或坐或卧，在屋檐下。或者是就地就在一个席子上这样子躺卧着。我平常走过去的时候，我不会太多思想，因为这个场景在那个地方是非常的常见的。但是，譬如在现在这个圣诞节期，或者是在过年的时候，其实看的是特别会有感触的。在这边似乎看到，即便在他们的所拜的神明面前，其实人都难免受到疾病，甚至死亡的控制，没有人可以例外的。我们今天所要看的经文，其实也是这样，还是发生在一个宗教的一个地方，是在犹太人的一个圣殿附近。同样的，也是在一个过节的时候，也同样的有一些身体虚弱的人在这个地方。但是在这两个场景很大的不一样，是因为耶稣的出现，造成了完全不同的结果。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这在新约的约翰福音第5章1到18节，在新约圣经约翰福音第5章1到18节。我们请弟兄姐妹翻开圣经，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请，这事以后到了犹太人的一个节期，耶稣就上耶路撒冷去，在耶路撒冷靠近羊门有一个池子，希伯来话叫做第士大，旁边有5个廊子，里面躺着瞎眼的、瘸腿的、血气枯干的许多病人。在那里有一个人病了38年。耶稣看见他躺着，知道他病了许久，就问他说：“你要痊愈吗？”病人回答说：“先生，水动的时候，没有人把我放在池子里。我正去的时候，就有别人比我先下去。”耶稣对他说：“起来，拿你的褥子走吧。”那人立刻痊愈，就拿起褥子来走了。那天是安息日，所以犹太人对那医好的人说：“今天是安息日，你拿褥子是不可的。”他却回答说：“那使我痊愈的对我说，拿你的褥子走吧。”他们问他说：“对你说拿褥子走的是什么人？”那医好的人不知道是谁，因为那里的人多，耶稣已经躲开了。后来耶稣在店里遇见他，对他说：“你已经痊愈了，不要再犯罪，我怕你遭遇的更加厉害。”那人就去告诉犹太人，使他痊愈的是耶稣。所以犹太人逼迫耶稣，因为他在安息日做了这事。耶稣就对他们说：“我父做事直到如今，我也做事。”所以犹太人越发想要杀他，因他不但犯了安息日，并且称神为他的父，将自己和神当作平等。这段经文谈到了一个节期，
但是他并没有特别说是什么样的节期，只说是一个节期。似乎讲是哪个节期跟谢耀念这个经文是没有太大的关系，所以这个圣经的作者就只说节期两个字，没有特别指明。讲到说这事以后，是讲到说前面耶稣医治大臣的儿子，在加利利所发生的事情之后，来到了现在的耶路撒冷，在当时过节很热闹的气氛当中，是吸引了许多的犹太人也一起涌入耶路撒冷这个地方。但是耶稣他是来到了圣殿当中阳门附近的一个毕士大祠。我们知道耶路撒冷的这个殿有很多的城门，有些的门是很大的，人可以来往通过，但是有些的门是很小的，只有一个小小的门框。其中有一个就是阳门，它就是一个小的城门，小的一个门，它是只有供牧羊人用来赶羊进城的一个门户。所以在这个阳门的附近，也就是在这个殿的差不多东北角这个地方，就是有个池子，就是这个事件发生的地方，就是毕士大池。这边讲到说，毕士大池有5条的一个廊子。这个廊子呢，就把这个池子，它是个一个方形的，就隔成了2个格子，所以这个毕士大池就是用5个廊子所隔着2个池子，可以让有人记载这个地方是可以有洗澡的，也是可以游泳的一个地方哦。那因为这池子旁边有廊子，就有一些停留的人在这里了。这边讲到说，有一些有病的，就是瞎眼的、瘸腿的、血气枯干的。为什么这些人会集中在这边？因为在圣经当中有个小小的字，是我们刚刚没有读的，就是在第4节这边有讲到说，有古卷家的后水洞，因为有天使按时下池子搅动那水，水动之后，谁先下去，无论害什么病就痊愈了。为什么这是小字没有加在这个正大的字当中？是因为有一些抄本的确有写这个第4节的小字，但是因为这第4节说只有天使搅动，无论何人下去就会第一个下去就会医治，这跟整本圣经的教导其实不符合的，所以没有在后来的圣经的译本当中是并没有把这个小字列为大字。但是你就把这些写在一些抄本当中，这个小字的附注也把它继续的留下来，记载，是提醒，这个读者在当时的确有这样子一个记载，一个传说。这是当时的人，有些人相信天使会来搅动毕士大池的这个水，而且是第一个人就一个，就是那个第一个会得到下到水里面会得到医治。再根据第7节，病人说到说，先生水动的时候，没有人把我放下去。所以从第7节这个病人他自己的描述，似乎这个池子的确是有水动的时候，也一些的考古的发现，其实在那里其实除了他们有所罗门的池子持续的供应毕士大的一个水量之外，另外这个池子本身有一些的涌泉，所以这个池子自然会有一些波动的现象。那另外有一些记载说，这个池子有一些它颜色是比较偏红色的，可能还有一些铁质，的确有一些医治的效果，所以这个传说也是其来有自的。所以因着这样子一个传说跟这个池子本身的特性，就有很多的病人慕名而来，也许是自己来，也许是别人送来的，但是无论如何，他们在池子的旁边都是要等着池水搅动，他们要等着那个第一个下去，盼望能得到医治。在这边第5章这边谈到这个病人的处境，我们也来看一下。这边没有讲到说他患了什么病，只说他病了38年，病了38年。若是以
诗篇说的人若强壮，活到70、80来看的话，这个几乎是人一半的岁数，不是一段短的时间。常年的生病，的确是很容易让人心情非常的沮丧，甚至也许造成经济的困难，也许他也因着长期的生病，家人的离去，这也是有可能的，我们不清楚。只知道说他在这个池子旁边，并且似乎也等了38年。另外，从这个经文的后面的描述，他这个病，也许也是跟犯罪有关。虽然疾病不等于是罪导致的，但是圣经的确有一些记载说，有些疾病的发生是跟着罪是有直接的关系。就像这一个38年病的这个病人，从后面描述他的病，的确是跟他的罪是有关联性的。但是在圣经当中也没有记载他是因为什么样的罪，所以有这样子的一个病，也没有说他是几岁犯了这个罪，所以有这样子的病，我们都不清楚。直到他患了38年这样子一个疾病。另外，从他的话语当中，似乎也看到他的无奈。他并不是不想要病得医治的，但是因为水冻的时候没有人帮他放到池子里，并且他要下去的时候，也有别人比他先下去。我们想象一下这样子的一个情景，的确，在毕士大池有这样子一个传说的功效。刚刚有一些也说到，有些记载那个池子本身可能就有些人在那已经在里面，有一些可以洗澡，也可以游泳，所以池子本身就有人在里面。再加上若是池水搅动的时候，那是一个很混乱的情形，所以会不知道到底是天使在搅动还是人在搅动。不管如何，当池水搅动的时候，众人是一涌而上，争先恐后的跳进水池，这是一个很想象得到的一个画面。这边说到是第一个跳进水里面的人才能得医治，所以也就代表说，我要下去，可能我是瞎眼的，我是瘸腿的，我就要有人帮助我，或者我只是手扭到了，我可以自己下去。我是病得轻的人，我可能跑得比别人快，或者是我是很严重的，我需要别人协助的，我就必须要依靠别人。无论如何，这是一个你争我夺的一个现场，只有一个，而且是第一个。我想这个画面有点像是在过年的时候，新闻报道通常都报道一个新闻，就是某某寺庙、某某民庙的那个抢头香的这样的一个报道。就是一般的民间习俗也是相信，在新的一年，在某个你所相信灵验的寺庙当中，若是你第一个插上那个香炉的香，就表示你今年会得到生命第一个最优先权的一个庇佑的一个人选。所以毕士大池也很像是这样民间色彩一样，就是你争我夺，争先恐后。原本其实毕士大池它的在原文当中，其实它是一个怜悯之家的意思，怜悯之家。但是很可惜的，在毕士大池真实的情况却是一个你争我夺一个情况。其实这也何尝不是我们人类的一个情况嘛？我们从小其实就被教导说，我们要比别人努力，我们要在现实的一个职场环境当中，我们似乎要赢过别人，我们才有出头的一个地方。这个世界的法则其实就是一个适者生存，不适者淘汰的一个环境。毕士大池也是这样子上演的这样子一个很真实的人类的一个竞争的一个场面。所以这个38年来的一个病人，他在这个池边的感受是怎么样呢？我们不知道。这么多年来，谁真的有跳下去水池当中得医治的人吗？经上也没有记载。
很可怕，这是一个传说，却是当时池边的人，很多人他抱持的一个希望，他们把一个医治的一个极大的一个盼望，他们全都投注在这一个不确定的传说当中。其实我们何尝也不像是这一些在池边等候医治的这一些人呢？我们可能也把一些的希望，我们投注在一些的据说、别人说、我觉得的上面。可能我们从小就被教导说，只要你书读得好，你以后就有一个好的工作，有好的工作，你下辈子就不愁吃不愁穿，下辈子就有一个平顺的一个生活。可能爸爸妈妈会这样子教你，或者有人说我赚很多的钱，我登上一个高位，我这辈子就非常的稳固，我大概没有太多的问题。或者说，我现在有很大的困难，但是我想找一个人结婚，他可以担负我的困难。也许有的人会这样子想。我们把读书，我们把事业，我们把工作，我们把婚姻，可能都成为我们一个传说、一个依靠的对象。我们只要得到这个，我们就生命就一帆风顺，没有太大问题。但是走过人生，我们都知道，这些都经不起时间，都经不起岁月的考验，这些都没有办法解决我们人生里面的问题。所以，病了38年，他说了一句，他说：“水冻的时候，没有人把我放在池子里；我去的时候，别人也先到了池子里了。”他说的可能是，应该是准确的，但是我们可以感受到这个人的心灵，他得不到医治，是因为没有人帮助他。但是如果他看看他周围的人，这边讲说瞎眼的、瘸腿的、血气不堪的，可能都比他的情况还要大。但是人通常都只看到自己的需要，没有被满足。这是很容易在一个长期一个困境当中，人也很容易有一个自怜的心态，就是因着别人缘故，所以我今天才落在现在的光景当中，都是别人的问题，不是我的问题。另外，在这个病了38年的人当中，我们也可以想象他的生活环境，其实就像刚刚所描述这样的一个我所经过的一个地方，就是可能他们就是他的路子，就是他的世界，他眼前的这个天空就是他所认识这个全世界，他的世界就是这么大。也许他一开始有想要一致的盼望跟可能性，但是随着时间流逝，就成了绝望。也许绝望之后就成为了习惯。我的世界就是这样子一个路子，这就是我一辈子这样子过吧。这也是一个很可能的一个心态。但是，就是在这样子一个处境当中，一个病了38年的病人，在他一辈子就这小小的空间，他的得医治的盼望是如此的渺小的时候，耶稣来了。在第6节这边看到说，记载耶稣看见他躺着，知道他病了许久，就问他：“你要痊愈吗？”就是这句话改变了这个人的一生。我想请大家特别来看第6、第7跟第8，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对话。耶稣看到这个人，他知道他病了很久，他问的第一句话就是：“你要痊愈吗？”如果我们是那个病了38年的人，听到这句话“你要痊愈吗？”我们的回答可能就是是或不是。通常应该是是啦，比较不可能是不是哦。但是我们看这个人，他回答是一些的理由，2个理由，就是没有人帮助我，或者我去的时候就有人已经怎样怎样怎样。他在描述他的状态，他完全没有马上回应耶稣的邀请：“你要痊愈吗？”即便如此，接下来的记载马上说到，耶稣对他说：“起来，拿你的褥子
走吧。当他还在解释为什么是这样情况的时候，耶稣却马上对他说：“起来，拿你的褥子走吧。”这是一个蛮特别一个记载一个神迹的事件。这个人他不像之前大臣求耶稣来医治我的孩子，这个人并没有来到耶稣面前，是耶稣主动来到他面前，并且他也没有回答耶稣的邀请，但是耶稣就主动的来医治他，并且耶稣的医治是完全的，因为在后面说到那人立刻痊愈，就拿起褥子来走了。这个描述就跟在有另外一个摊子，就是4个人4个朋友抬那个摊子，把屋顶拆开坠下来那个的摊子的描述一样的。好像耶稣特别在摊子的医治上，他会有一个细节，就是那一个摊子就会拿起褥子走了，证明他是非常健康的，可以抬起自己的褥子自己走了。他不是摇摇晃晃的，不是还瘫在那边，是他真的有这样子一个行为能力，他可以带着他的褥子走了。我们可以想想，这个短短的，也许是几分钟或者几秒钟的时间，那一个人就痊愈了。也许他的原本萎缩的腿，马上的充满了力量，他可以走了。耶稣主动的问他：“你要痊愈吗？”耶稣他不是一个明知故问，而不是一个问号版的，他是一个真诚的一个邀请。这边是约翰福音当中在讲到耶稣的主题的当中的一个重点，就是耶稣他是行医治的神，而且他是使人痊愈的主，他是赐人健康美好生命的主，而且他是神的儿子。我们从前面这个脉络当中也看到说，在前面在第3章，是他主动的邀请一个迪姆说：“你要重生，你必须要重生。”另外，在后来遇到撒玛利亚妇人，他也说：“我有活水，你喝了以后永远不渴。”另外，在前面他对大臣说：“回去吧，你的儿子活了。”在这么多的病人，在这么多的有需要的人当中，耶稣他是那位主动施行医治的主。这个医治并不是这个病人38年的病人，他有什么特别可怜或特别独到之处，或者他特别值得被医治拯救，并没有，是耶稣他主动的回应，主动的医治。并且在约翰福音因着这个神迹之后，马上带出一个反对耶稣的声音，就是犹太人知道耶稣在安息日医病，并且他还吩咐这个病人拿起褥子走了，这些都是违反犹太人安息日的条规，所以反对耶稣的声音就起来了。这些人他们就问这个医好的人：“医好你的人是谁？”并且那医好的人后来遇到了耶稣，他回报给这些犹太人。那犹太人又质疑耶稣：“你怎么可以在安息日做这个事？”耶稣就回答一个另外一个高潮，就是“我父做事直到如今，我也做事。”哇，这下不只是公然多次的违背安息日不可做的一些事情的条例，耶稣在这里更是另外一个罪名加上，就是他自称我父做事，直到如今我也做事，把犹太人他们所尊为的上帝、上帝，耶稣也把自己好像地位跟上帝一样，并且称这个上帝为父，这是很个人性的说法，这在犹太人当中也是非常的被激怒，让他们更想要杀他，因为他不只是犯了安息日，并且称自己跟
耶和华上帝是同等的。我们看到耶稣他跟这些的犹太人是多么的不一样。犹太人他们看到的是这个律法被破坏，他们看到的是这个病得医治的人生命的改变。但是耶稣他看的是一个人的生命，他甚至愿意为了医治他而惹来杀身之祸。因为耶稣他深知道生命的本质就是敬拜神，就是不在罪中打转。就像他后来遇到这一个人说：“你已经痊愈了，不要再犯罪，恐怕你遭遇的更加厉害。”耶稣他这边讲到他跟父神的关系，将自己跟天父上帝做平等，这是甚至到了19节之后，再讲到很大段一个描述三位一体的关系，也就是圣父跟圣子是同样的地位，没有高尊之别，尊卑之别，他们是同等的，他们是一个彼此相爱相属的关系。神子耶稣他不是被上帝造的，他是跟天父上帝一样是自由拥有的，是跟上帝一样同等地位的，并且神子耶稣他有自己的意识，自由意识。但是耶稣他也不会离开天父上帝的心意，自己独断独行。耶稣所做的、所想的、所说的，都是遵行天父上帝的旨意而行的。父怎样行，子也照样做。这是在后面很大段的论述讲到耶稣跟天父上帝一样的地位。耶稣他是天父上帝的独生爱子，并且他也是人，也是真神。在这里，我们看到了耶稣基督他降世是为了拯救罪人，担当罪而来的忧患，背负我们的重担，他赐下平安与健康。在这个的奇迹当中，我们真的看到特别一个恩典的一个痕迹，就是原本不配的，甚至是想都没想的，但是却发生了。恩典就是不是我们所配得，但是我们却拥有的。恩典也是不是我们可以赚得的，不是因为我们可以多爱一点，我们就可以多得到一点，或者是我们少爱一点，对方就少爱我们一点。不是的，因为恩典的一个发球权是在施恩者的身上，他愿意无条件的，并且完完全全的爱我们，给我们这样的恩典。所以就不论蒙恩的我们，不管我们是心理生理的病，我们都是一个蒙恩的人，都是蒙上帝恩典的人。不因为我们配不配得，可不可爱，但是神都定义要爱我们，给我们恩典。所以神因着爱我们而施恩给我们，让我们与他建立一个家人的关系。我们是属神家的人，神因着是恩典，神也给我们这样一个自由意识，就是礼物是白白给我们的，但是我们可不可以成为一个蒙恩者，取决于我们是不是愿意摊开我们的双手，我愿意承受这样子的一个恩典。如果我们没有接受那个施恩者给我们的这样一个恩典，我们也不能成为一个叫做一个蒙恩的人。我们也要一个领受的动作，那就是相信。我们相信神他无条件完全的爱我们，他渴望我们跟他恢复一个美好的关系。恩典就是神他不值得的一个偏爱，也就是说神不值得爱我们这些原本就应该受处罚的人，应该我们被罪所困，我们得罪了神，我们跟神的关系出现了裂痕。自从亚当夏娃犯罪以来，我们就是成为一个罪，就在我们的身上。所以神
他救赎的计划就是差派他的独生子耶稣基督来到这个世上，为要拯救我们的罪。在以弗所书这边讲到说，我们得救是本乎恩典，因着信。这并不是出于自己，乃是神所赐的，也不是出于行为，免得有人自夸。就像这个病了38年的人，他并不是出于自己，是神自己所赐的，也不是他有做了什么样的行为，好行为，完全没有，没有什么可夸的。这一切都是本乎神主动施恩给我们，也本着我们因信来承接。恩典是神跟选民所立的约，借着耶稣基督将生命跟拯救白白的赐给我们，叫我们可以信耶稣基督得永生，并且神也应许，凡接受他、相信耶稣基督的人，也赐下圣灵在我们的身上，让我们可以确定我们与神有永远的关系。这样子一个关系，在圣经当中明明白白的记载，从创世之初，在许多的我们的先祖当中，我们就可以看到神的信实不改变，他的应许从来没有落空。神是施恩的源头，他是主动施恩给我们的神。软弱就是健康的相反是软弱。也许这软弱可能是身体上的软弱，或者是心灵上的软弱。无论如何，神都愿意医治我们，担负我们的软弱，赐给我们看见，按着他的心意。神说：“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进入他的安息。”你愿意的安息吗？愿意的痊愈吗？我想每一个相信耶稣基督的人，我们都可以经历到我们生命从软弱无助，我们得刚强；我们从挫折失败当中，我们得力；我们从罪恶捆绑当中，我们得释放；我们从关系破裂当中，我们开始得到了和与修复。我想这是每一个经历耶稣基督的人都可以说出的不同的生命故事。我们都经历到神因着神进到我们的心中，那生命的改变的真实故事，我们都经历过。我自己也是在大学的时候，听闻福音，老师邀请我，就是愿不愿意打开心门，邀请耶稣基督成为我生命当中的救主与主。老师那时候说了一句话，说：当你相信这个创造宇宙天地的上帝为你的神，而且他是一个父亲，很慈爱的父亲，其实你就是一个公主。哇，我听到了觉得好特别。原来上帝的爱是一个这么甜蜜的爱，它是一个父神的慈爱，而且那个地位是神看我们地位是何等的尊贵。我们每一个都是上帝的宝贝，都是公主与王子。而且因着相信神，虽然我没有像摊子一样，我有肉身的软弱，但是我何尝不像摊子一样，我有里面的软弱，我有里面那个真境，我有里面那个无助，我有里面那个挫败苦毒，我也都有过。我也真真实实的也体会到神在我里面，按着他的时间，按着他的心意，按着他的方式来医治我。神的话语不落空，感谢主，真的不是我们配得什么，乃是神把这白白的恩典赏赐给每一个人。凡相信他的人都可以信他的名，他就赐我们永生，成为他的儿女，这是何等大的福分！我们不用再像，就像这个一直在等待第四大池水动人一样，我们要等一个好的时机，我们要争先恐后，我们要比别人踩在别人的头上，我们才可以得医治，并不是的，是神那救恩的大门已经打开，他邀请凡乐意的人都可以进到他的里面，与他同坐席。我们一起来祷告。
恩主何等奇妙，我们这样蒙受何等大的恩典。主啊，我们这有罪的人，竟然可以被你的称为义，竟然能得蒙你的悦纳。主啊，当你自己圣洁的光照我们的时候，我们真能感觉到，真能看到我们里面的那个败坏与软弱。我们真能承认，主，我们是得罪你的。主，我们在各方面都有缺陷。主啊，谢谢你，你愿意来爱我们，愿意差派你自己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来到世上，为要拯救我们，让凡愿意相信信靠的人，主，我们都可以在你里面得到新的生命。主，你看我们，就像你看你自己的独生儿子耶稣基督一样。主是已经过犯已经免除，主啊，是耶稣基督的义披在我们的身上。主，这是何等大的一个奇妙与恩典。主啊，谢谢你把这样的福分赏赐给我们每一个凡愿意相信的人。主，你听我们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继续有一段安静的时间，我邀请大家继续把眼睛闭起来。耶稣基督救赎的大恩已经赏赐给凡愿意相信他的人。若是你今天是第一次听到主耶稣基督为你的罪钉死在十字架上，并且他第3天复活，凡愿意相信他的死与复活者，你就可以得到一个新的生命，在耶稣基督里旧事已过，一切都变成新的。若你在今天在这时候，圣灵感动你，你愿意敞开你的心门，就像我在大学的时候，老师邀请我敞开心门，邀请耶稣基督住在你心里，成为你的主，你的救主。你愿意的人，你从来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表示。我邀请你在这时候，你可以举起你的手，就在你自己的座位上，你自己向神表明，神知道，神也看得到。我邀请你把你的手举起来。等一下我们会有陪谈同工会跟你一起陪伴，为你祷告。一起来祷告。恩主，我们献上感恩。主啊，不是我们爱你，乃是你先爱我们。主啊，不是我们拣选你，乃是你先拣选我们。主啊，这么奇妙的恩典，若不是你自己启示我们，我们怎能明白？竟然有人为我们钉在十字架，为我们的罪得赎。主啊，愿你自己亲自来开启我们的心，让我们更多明白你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主啊，在座每个弟兄姐妹，主啊，都是属于你的。主啊，我们都相信，并且我们愿意承认你是我们生命的主宰。主啊，愿我们一生一世都走在你的心意当中。主啊，愿主你自己的圣道常常来提醒我们，你的圣灵也来常常的来教导我们。主啊，让我们所行的，都行在你自己喜悦的道上。主啊，所行的路径都滴下你自己赐恩的滋油。主啊，谢谢你给我们这段宝贵的时间，让我们更深的明白，主是你先爱我们，是你无条件的爱来爱我们。主啊，我们向你献上感恩，你听我们众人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阿门。
一同站立，我们唱颂读诗。赞美神父，万福根本，赞美神子救赎我们，赞美生命感化体系，赞美神父、神子、神灵。我们一起共祷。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我们领受上帝的赐福。唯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和圣灵的感动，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一直到永永远远。阿门。